孩子可太好带了，只要你学会作弊。我们家 Max 是个3岁的永动机，充电5分钟，待机一整天的那种。我的乌克兰超模老公有娃前是个战斗民族汉子，有了 Max 之后呀，他也第一次体会到了什么叫做力不从心。所以这样的娃呢，一般都很费爸妈。其实像这种高需求、高能量的宝宝，我们去陪他玩是非常累的，但是把他带出家门就会不一样。他可以在地下车库开2小时汽车，还顺便认识了几10种车标。他可以和不同国家的小朋友一起野餐、拍气球，耳濡目染的学会了5种语言。自从我学会偷懒之后，我发现带孩子越来越轻松，午后的时光开始变得慵懒。他可以和同龄小朋友跑着去追风筝，也可以为了找一片喜欢的树叶趴在地上1个小时。但是他不会一直围着他的爸爸妈妈。我和 Alex 也有了更多的单独相处的时间。等他跑累了、玩够了，他就会变得很平静，也能静下心来和你沟通了。现在每个周末呢，我们都会去寻找新的遛娃宝地，有时候是公园的一片小树林，有时候是小区里的一片野草地。Max 在这些地方呢，总能找到自己的玩法。我们也学会慢慢放手，把它交给大自然，因为大自然从来不会批判他的吵闹，只会用最温柔的方式接纳他的能力和好奇。